Hello，大家好，我今天给大家讲一下比较简单的筛选表格方法。我们首先讲一下一般筛选，比如说我们的这里有一个例子，然后我们有国家冠军联赛，然后有比赛。我们现在目的想筛选德国冠军联赛为 yes 的比赛的结果的总和。那这种情况下应该怎样选呢？那我们平时的算法是这样的，我们直接找到漏斗，然后找到漏斗以后，然后我们直接选择德国。然后我们再选择 yes，然后我们就得到了这两个结果。然后我们直接 Ctrl 加等号，然后我们就得到92。但这种方法太麻烦了。如果说我们再选择英国的话，或选择意大利的话，我们还得要把这个操作重新操作一遍。那我们今天给大家讲一下比较简单的方法。那我们首先将这个表格变成超级表格，Ctrl 加 T，变成超级表格以后，然后我们找到表设计，找到表设计以后，然后我们点击一下汇总行，然后大家可以看见这有一个总和，然后我们再插入切片器，插入切片器以后，我们选择国家和冠军联赛，然后我们选择确定，我们就看见有国家一个切片器，还有一个冠军联赛切片器，然后我们的目的是选择德国，然后冠军联赛为 yes 的比赛结果是92，和刚才我们选的结果一模一样。那好了，那大家学会了吗？谢谢大家，如果大家喜欢，别忘点赞加关注。再见。